得的氣溫，即使呼吸很近，葡萄怎麼跟我身份放回穩？差一些信心，高空之中苦行，仍跌幾次方會追山都慶幸。在半空實際，落雨悲笑或痛，我沒尺度去估計。似是而非，我們還相差幾里？途上氣壓有變化到一起，愛情危機，有誰能分析推？天空比較深，不知道。